哎呀，哎呦，张都头，您怎么才回来呀？啥事儿啊？上面派人送来了刘秀的画像，正等着您过目呢。这有啥好看的？你叫人贴出去就是了。转半天累死了。可上面说您得看呐。那就快拿来吧。啊，您看，这回跟上回的刘秀不一样，这刘秀瘦了。瘦就瘦呗，这么折腾谁不瘦啊？那贴吗？贴。哎，是。回来。 怎么看着有点熟啊？是他！啊，你怎么来了？是不是饿了？想吃点什么？多谢姑娘相救，刘秀。 感激不尽，再也不敢劳累姑娘了。我这就告辞。怎么，你要走？你不是说还要等一个朋友吗？姑娘也都看到了，到处都在抓我，我实在是不该久留啊。那是，高祖玄孙。 怎么能在平民百姓家待着呢？啊，不不，我实在是众人在监。再说，若是连累了姑娘，刘秀真成了罪人了。可是，你去哪儿呢？你不是说家里人都没有了吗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别让他跑了！快点，让开，让开！快点，快点！糟了，他们来抓你来了！快点，我冲出去好了。你回来。 你要去送死啊！你给我躲边，躲边！你给我过来！是，快，走！别走！好了，保我小心！你就在这儿躲着，外面不管发生什么事，你都不要出去。盛姑娘，你我素昧平生。哎，行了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这些话，我出去看看啊！小心。 刚才喝酒的人哪去了？哎，问你呢，倒是说呀！张都头，哎呀，张都头，你真是干什么呀？来了正好，你那个远房亲戚到哪儿去了？赶紧把他给我揪出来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敢骗我？你看看，他是谁？他是谁呀？他是谁？哼，等我把他搜出来，看你还怎么说！ 都到这里外都搜遍了，没人呐，都搜遍了啊！酒窖呢？啊，这布舍店生意这么好，酒窖一定不小，到酒窖去。哦，快点！快点！ 张都头，这酒窖怎么能藏人呢？怎么不能藏人呢？过来，打开。是。哎哎哎！你们谁下去啊？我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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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去。 我下去，好了好了好了，算了算了，还是我下去吧。没我的命令，谁也不许下去，都在这给我待着。是。你下去。下去。哎，佘姑娘，佘姑娘，来扶我一把，我看不见呐。哎，扶我呀！哎呀呀呀！ 张都头，你可要小心啊！他奶奶的，哎呦！哎，张都头，啊，快来尝尝。尝什么？酒啊，这可是我们设店最好的酒啊。酒，我看。
你才是我最好的酒。你想干什么？臭丫头，你要是不从我，我就把你抓起来，知道吗？我藏刘秀要株连九族。你放开我！好了好了好了，大家都散开吧。 别讲了，猪头的好事儿啊！对对对，咱们喝酒去啊！走走走走走，来一把！臭丫头，你敢打我？哎呀！臭丫头，你找死啊你！盛姑娘。 都是我连累了你，都是你，让这个混蛋弄脏了我的酒窖。那咱们怎么办啊？走啊！走！快点！来！这督头怎么还不出来呀？啊！督头，哎，哎呦，这怎么回事啊？督头，督头，督头，这是怎么了？这是啊！督头，督头怎么了？督头，人呢？ 人呢？人，这得问您呐！哎呀，我的刀呢？我的刀呢？刀刀刀刀刀刀！赶紧把那个小妮子给我抓起来！是是，放过我一马！快，笨蛋，扶我一把，快走！沈姑娘。 咱们赶快走吧！你走吧，我走了，我的店怎么办？盛姑娘，这个店是不能要了。你要是回去，那个张都头不会放过你的。那你赔我的店。盛姑娘，只要刘秀还活着，我一定赔你这个店。 快快快！别拆了，快点！抓住生菜来油厂，快点抓住刘秀，更油厂！拆了，拆了，拆了！哎，别拆了，快点！是，好，快点！要在这儿过夜吗？ 也只好如此了。盛姑娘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我倒没什么，我只是觉得对不起我爹娘。你爹娘呢？前年，他们得了瘟疫，都死了。那会儿我正在舅舅家学武，得到信儿之后，赶回去已经晚了。 你会武功？对呀。你不会武功，还敢在高祖庙前行刺王莽？我在大街上看到你画像的时候，我还以为你是个武林高手呢。那个时候，我在太学念书，一心想将来能做个好官儿。后来太皇太后召我大哥进宫。 说王莽图谋不轨，要大哥想办法阻止。后来王莽知道了，就派人追杀我大哥。我回家报信，没有想到，我大姐和二哥一家全被杀了。我当时脑子里什么都没有了。 只想一心报仇杀莽贼，我把身上所有的银子都拿出来，就换了一把砍柴刀。那天，幸亏我大哥也找了帮手，去行刺王莽，我才趁机砍了莽贼一刀。 可惜呀、啊。
力气。要是我在就好了，我能帮你。要是那时就能把莽贼杀了，也就没有后来的事了。有人，邓宇，文叔，邓宇，你怎么找到这儿来的？我到射电镇上，看到官兵正在到处抓人、拆酒铺，我担心你出事。后来，知道他们要抓的人，也没抓住，我就想到附近山上找找。我看到这儿有亮，就摸了上来。文叔，这位是？哈，这位啊，是佘姑娘，救了我的命呢。哦，佘姑娘，这位就是我要等的朋友，邓宇。他们拆了我的布设店吗？嗯，好像是。我看到铺门上挂着牌子。完了，卖酒的人，酒窖不能回，酒旗不能倒，这下完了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佘姑娘，我怎么？你想赖账是不是？你答应我的，要赔我一家酒店。我赔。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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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人呐！抬人来！朕对你是一让再让，没想到你还藏着一手。王兴死了，我看你还有什么手段。我没有什么了。你。嗯，你可以杀了我呀，把玉玺交出来。玉玺，我不会把它给你的。不交我就杀了你。杀吧。杀了我，你们永远也得不到他。好，好，把他抓起来。传朕的话，搜查长信宫，就算把他拆了，也要把玉玺找出来。是是。毁了我的酒店，你们想一走了之吗？你们念的圣贤书就交给你们这些吗？哎呀，佘姑娘，我们真的有要紧事要去办。我不信，我娘说了，不能相信男人的话。你们说去长安，我怎么知道？银子我们身上没有，给你立字据，你又不干，那你说怎么办？我不管，你们去哪儿，我也去哪儿，直到你们赔了我的酒店。不行，我们去长安是办大事去的。那我的事儿。就是小事嘛，我家开了一辈子酒店，从来不设酒，现在好，连酒店都赔进去了，那我怎么活啊？你，佘姑娘，我答应你，你跟我们走。不过到了长安，你可不能乱说乱动，不然我们没了性命，你的酒店也没法赔了。成，只要你们能赔我的酒店，怎么都成。哎，慢点跑！殷将军，殷将军，殷将军，什么事？太子请殷将军府上回话，说有要事相商。行，我知道。来人，将军，回府告诉我妹妹，就说我今天晚上有事，让她晚上不用等我了。
带队回去吧。是。撤。文叔，文叔，怎么样？长兴宫已经叫莽贼给封了，任何人不得靠近。听说太皇太后被压在一个秘密的地方，没有几个人知道。这可怎么办呢？我还打听到，刘玄他没被押到长安，就被太后身边的人救走了，现在也不知道在什么地方。太皇太后派人救刘玄。太皇太后一定以为是你被抓了，好像他被囚禁也和此事有关系。文叔，从这一点上可以看出，你和大哥在太皇太后心中还是有分量的。那有什么用啊？见不到太皇太后，什么事也办不成。你知道我在街上看见谁了？谁呀？殷实，他现在可是京都城了，刚才啊还被请到了太子府。喂，我说你们两个真的想把我饿跑了？到了长安就把我关屋里不说，连饭都不给我吃。哎，你们怎么了？我又没让你们现在就还银子，干嘛苦着个脸？好好好，哎，少姑娘，我陪你吃饭去啊。那他呢？他还是少露脸的好。走走走，哎，走吧走吧，哎，走吧。殷将军，听吴焕说，你这京都城当得不错嘛。多谢太子挂念，殷实无能，这么重要的官职，实在是勉力而为。知道重要就好，你要好好干。以后想当多大的官儿都行。殷兄，用不了多久，太子就是。到那个时候，想做多大的官儿，还不是太子一句话？哎，这话可是不能让父皇听到，要不然，什么都没喽啊！来喝酒。邓大哥，干什么？我可不可以问你一件事啊？啥事儿？说吧。他家里人是不是真的都死了？那他有没有？佘姑娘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他有没有老婆？你别笑。佘姑娘，你。你什么你？你不说算了。佘姑娘，文叔他还没有娶亲，不过他心中已经有人了。谁？那位小姐和你一样，也是个好姑娘，她现在就住在长安城中。你们是不是来找她的？你骗人！哎，佘姑娘，哎，佘姑娘。
殷将军，听说你快要当吴将军的大舅子了。这小妹是答应了，下官正在找人选个好点的日子。还选什么日子？这日子我定了，就后天。这怎么，你不愿意？不不，只是有点太仓促了。不仓促，府宅和奴才都是现成的。至于聘礼嘛，你要什么，我叫他们去备，明天一并送到府上去。啊，吴将军、殷将军，将来你们就是一家人了。我们要在一起干什么，可就更方便了啊。多谢太子殿下。殷将军，恭喜你了，来，我们喝一杯。屋子里闷得慌，出来看月亮。你是不是怕我们趁着黑跑了？你敢？我才不怕，就算你跑到天边，我也会跟着你。我问你，你到长安到底干什么来了？一天到晚鬼鬼祟祟。找一个人。我找一个人，向他借点银子，好赔你的酒店呢。找你的相好的吧。我知道你有个相好的，就住在长安城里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向他借银子还我的话，我才不要呢。你，我不要银子，你带我走吧。现在，朝廷在到处抓你。你为了一个女人冒险来到长安，万一丢了性命，那多不值啊！如果你要报仇的话，我可以帮你。佘姑娘，你这是想到哪儿去了？我的爹娘都死了，酒店也没了，你把我带到这长安城来，你又不理我。我走。哎，佘姑娘，文叔。文叔，哎呀，文叔，来来来，哎呀，你干什么呀你？文叔，来，先进去。你干什么？进去，你，哎呀，你进去。邓宇，嗯，你告诉我，你对佘姑娘到底说什么了？文叔，是她一个劲儿的问我，我才告诉她殷小姐的事儿了。你。佘姑娘是看上你了，要不说告诉她更好，要不她会缠上你的。哎，这下也好，明天她一走，咱们还踏实一些。踏实什么？这话一传出去，殷小姐会受到牵连的。好，是我不好还不成？文叔，咱们这么耗下去也不是办法呀。咱们连太皇太后被关在什么地方都不知道，能有什么办法？有话就说。我想殷实既然是京都城掌管长安防卫，
他定然知道太皇太后的所在。他不会告诉咱们。我倒是有个办法，就是殷小姐。蛇姑娘，蛇姑娘，来，起来吧。你们就让我留下吧，我不再乱说乱动了。你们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，你们不给我饭吃也可以，只要能让我留下。蛇姑娘，我们是干很危险的事情。我不怕，我还可以帮你们呢，怎么样啊？你就让我留下来，我不会乱说乱动了。哥哥，你回来了。啊，小妹。哥哥，你好像有什么事。啊，今天太子过问了你和吴焕的事，他要吴焕后天就来迎娶。我不想你嫁给他，我怕他会害了你。吴焕离开殷家庄，投靠太子王林，那是因为你喜欢的是刘秀，而不是他。吴焕把刘秀藏在殷家庄的事情告诉了王林。王林虽身为太子，但他想早一天登上大位。他以此要挟于我，他想让我帮他。这往往是篡位。王林更多了一层杀父谋反。吴焕是他们的帮凶，我怎么可能把你嫁给他呢？小妹，我真的很后悔，当初没听你的话。如果咱们现在还待在殷家庄，就不会有这么多的事了。哥哥，这不怪你。既然是吴焕出卖了我们，就算我们不来，他们也不会放过我们的。小妹，咱们走吧，离开这是非之地。咱们能去哪儿？我答应吴焕，是为了救刘秀。既然他救了刘秀，那就让他来娶我吧。不，我不能答应。哥哥，你答应我一件事。小妹离开这个家后，他们就不会再来逼你。哥哥，你不要再当这个官了，离开长安吧。忘掉小妹，
也忘掉刘家与殷家的恩怨。将来有机会，你一定要替小妹给刘公子捎句话，告诉刘公子，小妹没有对不起他。小妹，告诉他。臣哀章叩见万岁，不知万岁唤臣有何旨意？啊，你起来吧。朕昨夜得一梦，梦到玉玺被这池中的鱼儿给吃掉了。你看，这是主吉呀，还是主凶啊？这。请万岁随意取出一枚。你看怎么样？啊，启禀万岁，《易经》上曰：“小畜亨，密云不雨，自我西郊。”万岁。这是吉卦。万岁近日来一直为玉玺的下落忧虑，请万岁稍安。那玉玺的下落不日即可水落石出了。国家，最近太子都在干些什么呀？太子啊，他好像正忙着给京都城殷将军的妹妹说亲事呢。说亲？是。一边是京都城的妹妹，一边是太子府的吴将军。哦，就是杀了王兴那个吴将军。他倒是蛮会网罗人才的嘛。你下去吧。是。漂亮，这瓶子还不错。老大爷，您见没见过一个个头高高的、长着两个酒坑的女人呢？什么？大爷呀，您看没看见一个长得挺高的、长得挺漂亮的女人呢？哦。你想买女人呢？我没有闺女卖，老伴儿也走了二十多年了。哦，你要想买，去那边，去那边看看。孩子，五两银子，你们说这贵吗？今天呢，我就赔个血本儿。我说了，三两银子，你瞧瞧多实惠啊！啊，我来一个。哎，好好好好。哎，三两银子拿来，好好好，挑吧挑吧。哎，行了行了，都一样啊，都一样。什么都一样，我花钱了，大壮士。哎，能干活啊，好好好，别急别急，人人都有份，人人都有份。这个我的。哎，好好好，管我说吧，哎呦，怎么回事？这怎么回事啊？哎，别急别急，都有份，就烧一个。相公，没事，咱俩哎，秀英，相公，秀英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找你好干什么？哎，你是要钱抢人的你？别这么屁呀，她是我老婆，你怎么能抢人家？你先走，烧你钱，走，烧你钱，走，走吧，我烧你钱，快走啊，走，把钱给我。行了行了，老婆，别哭了。啊！别哭了，你也不问问我是怎么活下来的？你是怎么活下来的？我呀，我就趁他们不注意，我一使劲儿，啪，就把那木笼子给踹开了。
那些人想拿刀砍我呀，我就左手一个，右手一个，左手一个。你干嘛打我呀？你跟谁说故事呢？我是你老婆，你什么样我还不知道啊。我跟你说说还不行吗？哎，去去。干嘛呢？哎，老婆，我可是行了大运了。我是被太皇太后身边的人给救出来的。呸！真的，他们把我当成刘秀了。你猜这里边是什么？肉包子。不对，再猜。猪头。你才是猪头呢！你看看这里边是什么？玉玺啊！哦，玉玺，这是真的玉玺啊！咱没吃过这猪肉，还没见过猪跑啊！给我！哎，走走，干什么你？干什么？谁有玉玺，谁就是皇上。咱们还待在这儿干嘛？快走啊！走，快快！哎呀，快走吧！等等我，等等我。少爷，少爷，吴将军下聘礼来了。请他进来。是。快点！下去吧。是。银兄，小弟给你送聘礼来了。将军，你的聘礼我因时不能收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我妹妹不可能嫁给你。你可是在太子面前说好了的呀。那是昨天，今天别说是太子，就是天王老子，我也不可能答应。你，小姐，一定是聘礼送到了。华君，把我的琴拿到花园去，我想抚琴。小姐，你去吧，我想一个人待着。小姐，回去吧。
刘郎，丽华没有对不起你。为了哥哥，丽华不能走。但吴焕，永远也别想娶我。刘郎，今生无缘，来生再续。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文叔，怎么会是你？怎么，我不该来？不，我是不相信。听说你被他们抓了，要押来长安，我都快急死了。不是我，他们抓的是刘玄。那他们救走的人不是你？不是我。